第三组，这是我们盖的环保建筑，它的名字叫做万能漂流之屋。是如果学校有要重盖的话，我们可以拿一些学校没有坏的东西来盖房子。我们会盖这房子的原因是怕，因为我们学校在海边附近，然后会有洪水或是淹水的时候，这样我们就可以浮在上面。那我们房子的主体可以让它浮在那种水上面的是保利龙，保利龙可以让我们的房子它上面的东西浮在上面。然后再来是这个渔网，是可以捕那种鱼，然后让我们肚子比较饿，可以吃鱼。然后我们有种蔬菜，蔬菜是在那个学校菜谱有一些蔬菜跟那个土，我们就可以拿来怎样种，让我们可以让我们吃饱，然后就不会肚子饿。然后这个是风车，就是它如果风比较大的话就可以转，然后让里面的电灯一些电器可以运作。然后这个是床，在校长室里面拿的，然后它就是可以让我们可能休息，然后让自己不会那么累，然后明天就可以再做很多的事情。然后这个是花花草草，是在学校操场拿的，可以让我们的当我们心情不好，然后又不想找人家聊天的话，我们就可以来这里看这些花花草草，然后让自己的心情变得比较好。然后我们的墙壁是用芦苇做的，我们的墙壁都是用那个学校附近生态室里面的那个芦苇做的。然后我们的屋顶是太阳能板是在学校风雨球场屋顶上有装太阳能板，那我们把太阳能板当屋顶，然后还可以太阳能板可以让就是晚上的时候因为比较暗，然后就可以让房子里面的灯亮起来，让我们不会看不见。然后就是动物，就是可以让我们有一种动物陪在身边，然后也可以让我们不要那么无聊，然后它长大后我们也可以把它肚杀了，然后我们就可以吃它，这样肚子才不会饿。然后母鸡会下蛋，我们也可以吃蛋，补充蛋白。再来是电灯在学校的教室里拿，这样就可以让我们晚上的时候不要都看不见，然后也可以做一些事情，例如可以看书。就是不会整个看不见，然后黑黑的。然后这个是望远镜，就是因为在那种海上或是在那种没有光害的地方，我们就可以看得比较清楚天上的星星，然后月亮比较好观察。然后这个是楼梯，是在学校那种有那些木那个桌子有那种桌脚，然后我们就拿来把它盖楼梯，让我们可以上去二楼。然后再来是那个铁卷门，是在学校风雨球场那边拿的，就是可以让我们关键的时候把这个放下，然后要晚上睡觉的时候就可以把它拉下来，以免放那种下雨或大风把一些例如东西卷进来，然后让整个家变得很乱。然后这个是桶子，是在学校教室里面拿的，可以装我们钓到的鱼。然后这个是鱼竿，是用那种木头做的，然后就可以钓一些比较小只的鱼。然后这个是过滤器，就是用活性木炭跟木炭来过滤，让我们可以喝水里面的水，然后来喝。这个是鱼，就是有很多的鱼，然后可以让我们抓，然后让我们肚子比较不会饿，然后也可以看到各式各样的鱼。这个是家电用品，就是厨房可以让我们煮东西。然后我们刚好种蔬菜，然后又可以抓鱼，
然后又有动物，我就可以把它在厨房煮，然后煮完我就可以吃。然后就是我们可以洗澡，然后上厕所的地方就比较不会说尿在上厕所没有地方可以上，所以我们就可以在马桶上厕所，然后也可以洗澡，让自己身体变干净一点。这个就是我们万能漂流屋的全样貌，大家可以参观一下。我们的报告结束了，谢谢大家。